由国军军舰住宅公用合作社主办，庄敬高职协办的关怀社区长者共餐公益活动，邀请了大鹏里、忠孝里、复兴里等150位长辈参加，在共餐前更规划了烘焙、DIY 小物等课程体验，并且安排了精彩的一对表演，随后则一同享用了由庄敬高职学生准备的美味餐点。为了让社区长者拥有健康乐活的生活，国军军眷住宅公用合作社举办关怀社区长者共餐公益活动，20号在庄敬高职展开，邀请了新店、大鹏里、忠孝里、复兴里等超过150位的长辈一同参与。庄敬高职特别规划了课程体验，包括烘焙、DIY 手作小物等等，让共餐活动更加多元丰富。不单单只有吃饭，他还可以体会一些他们学校的有哪一些的活动，让这些活动也让这些长者了解，也能够把这些种了解后传承到给年轻的，让年轻的知道说，除了升学以外，他还有一些是职校，可以一起来，来在他们生活，在咱们未来的生活中找到定位，可以让他们知道说学校目前的设备和相关设备，然后还有相关的学习课程。那同时呢，在这样子的课程当中里面呢，可以跟社区里面有什么样子的互动，透过这个互动的之间的一个关联哦，可以让社区跟学校更紧密。除了课程体验，庄敬高职还安排了精彩的一对表演，让长辈们在共餐前欣赏庄敬一对的帅气英姿。这场公益活动也特别邀请了新北市社会局副局长许秀能、民众党立委联合服务处主任张凯军等贵宾出席。大家都表示，民间单位结合了社区和在地学校，一同携手照顾长者，相当有意义。也鼓励长辈多多参加活动，让自己的银发生活多彩多姿。鼓励我们长辈走出家门，一起到社区去共餐。所以今天他们办这样的一个活动很有意义，而且今天是有150位的长辈嘛，让他们走出家门，在这里共餐。而且我们也感谢他们，其实也办了很多的活动，鼓励他们走出来，然后鼓励他们融入整个社区的生活，然后大家可以一起来这里，而且是跨里的长者共餐，我们觉得这真的是蛮不错的。3年前呢、都已经对来这个单位来做过这个长者的服务当年也获得很多长者的这个肯定也希望就是说我们有机会能够多来关怀今年我们特别的加大来做，也加码来做。中午时间一到，庄敬高职学生已经准备好美味的餐点，要让社区长者享用。此次活动中更首度有外国朋友来参加，他表示这是一个很棒的活动，让社区感情可以更加密切。他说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经验，让比较老一点的人有办法跟其他的人聊天，然后有办法从家出来，然后有活动这样子。共餐餐点菜色非常的丰富，就连甜点、水果都有准备。国军军眷住宅公用合作社理事主席郑生阳就表示，眷宅社近年来转型之后，积极破化参与公益及艺文等活动，希望透过关怀活动带动社区重视长者议题，让更多资源投入，并且促进社会的和乐融合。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